嘅米濃啊，高雄啊，就邊年隔3年都總會駐村。對藍帶、哦，紅帶，你知道为什么我黑带？我天啊，快绝跑哎，好可怕哦！哎，也好啦，你这样赶快弄到可以，好吼，像可以了。世峰可以赶快停。要发现吗？事情你会乒乒乓乓，那个眼咖黑嘛，毛在屁屁表表。不要眼咖，拜托哎，呀！哎，阿婆一直把锅子移开，哎呀，阿婆，吵不到用动哦。有时候嘿，一盖感应长都在感应到。你是说用感应的吗？提前餐谈呢，拍霸油条啊。哎，我觉得你真挺黑，比怂哎有创意哎，对，真的很有创意，难怪你最近已经越来越少跟徐师傅同一集了。对啊，你命用啥你吼，较劲意味太浓厚。耶！哇！各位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还有所有嘅乡亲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杨淑坤，一家之主，我是民族。我系钟百强。哇哦，来到南浦哎！哎呦，南浦嘅熱情到那邊，在外面的風雨嘅中上當中，今年係風太即呢。唔講係講正經呢，來到南浦呀，特別係貼天一下吹呀微數，富田五國橋。五股公就是這樣子，我保佑呀喏，風調雨順，國泰民安。興隆大地吼，唐到那個上映，哎呦，馬上落水本來看。冇錯，而且呢，你呀下來呀嘅富田五國橋呢，係你南龍地區最大嘅奇廟，而且呢，也嘅一條新中朋友啊，差唔多講，也嘅南龍地區全部都會來呀，特別嘅感謝神明哦。係啊，還有具有100年嘅歷史呢。真嘅不過最厲害嘅是，你看哦，假設你牆來哦有180公分，嘿，你是看得到佢單個哦有42個hin哦。所以你看不到，對不對？我用踮腳的，很努力，咁三萬四做咧看到啊。咁我佢最厲害哦，除了該42個hin之外哦，佢個建築嘅本體吼，按照這個結合客家嘅特色哦，傳統建築嘅佛風要刺通嘅動對。真的，因為咧，就你剛剛講到嘅，也特別係講正經行業嘅時間，我到都話當初係你一般係咧嗰種佛風無用咧，對，有真的哦。睇來小嘅叫咩評審欣賞，來到南浦呢，總算本愛讀到我嘅好姊妹，是我們秋雨還有師傅，嗨，大家好，她是我的好姐姐。我嘅兄弟被不要，他不是你的兄弟。陆師傅，陸師傅。文雅。因為邱師傅係提入來來吼，但係本日菜上下今年會煮嘅料理係乜嘅？好的。好。哎呦，哦，起千塔，哎呦，謝點其實菜。其實都簡單吼。嗯，不過猜猜看，蠻簡單的，邱師傅，你感覺係乜嘅？塔香蛤蜊，哦，連名字都一模一樣。嘿哎真的嗎是這麼巧起千塔炒漢呢？對，塔香蛤蜊真緊下呢，而且按照可以的差不多就會用炒的嘛。對啊，煮湯很奇怪呢。對，真的很奇怪。好不過你看食材也簡單，愛煮出某個味道，調味味道就是關鍵了。對，所以呢，也係沒有比看國家的笨蛋的哦。哎，好，來分享到我哋出嚟哈，我們是兩姊妹同獎哦，是我們宋弟姐跟秀珠姐分享。哇，南浦啊，你有簽動獎呢？真的我要改移陣地了哈。改移陣地。你講嗌咯，你講今年吼，東南的係祖孫嘅組合哦。哇哎呦，中上發讓，旁流小熱鬧故事風。來，分享。哇，哎呦，東後上哦。對，東南的有愛牛幾比愛漢好後上哦。這是當然，這是當然的。好，來看下我們的宋弟姐、秀珠姐。誒，唔過講真嘅呢，幾乎我看到嘅米農啊、高雄啊，特別年隔3年都當會駐村。你看佢閃閃就出嘅，有沒有看出來咧？藍帶、哦，紅帶、也是紅帶。你知道為什麼我黑帶？等一下好，是我那個你平常時用姊妹會不想交流駐村嗎？誒，阮呢，迄邊妹妹唔曉得阮本嘅，阿唔曉得阮同妹。那故說也主要米胎傳承係對媽媽來的嘛。誒，對媽媽出來嘅，誒，因為媽媽讀當會煮菜。真的。誒，阿公人貴嘅，唔曉煮菜，你都食碗筷。係。哦，好啦，家今日行開個比賽哦，有信心嗎？有啊。我贏嗎？哎呦，加油哦！加油！哎呦，安台上啊！哎
其實大擺哦，我看到吼，竹筍嘅竹盒嘅細節哦，我牽住一隻問題上去問我阿婆哦，因為佢係經驗凍瘡，對，來問一下，我蔬菜係乜嘅菜？講本記得要糖人合一下。跟夏天我们都凉拌。那像這種一直下雨天，然後一下子又刮風，還有天氣熱的話，我們就做涼拌的啦。哦，那你這個要冬天的做法就不一樣。那你這個要做涼拌嗎？哎呦，因為今天算是下雨天又刮風天，有可能哦，有可能哦。哦，還有問題哦，我問世峰哦，因為你昂後上哈，這個幾多歲啊？哎，幾多歲啊21。好年輕哦！你這時間不上學來參加比賽？還好當兵呀嗎？今禮拜二。哦，當兵呀嗎？哎，兵呀。哦，還痛嗎？該？高中。好夠重。高中哦。不過今年係怎麼會跟阿婆強下去比賽咧？因為阿婆屬於等紅。哦，我要讓全台灣嘅觀眾朋友啲阿婆啦，吼。可是我發現一件事情哦，因為拜天的對啊南部要倒閉，還有3年他咖發全部工都懂後哦。沒有，我世峰的課講要比你好很多哎，有沒有想要主持？有缺工作嗎？畢業之後有沒有想主持？好啊。哦，換一下位置。好啦，等一下吼係正經嘅比賽咯，有信心嗎？有。好，馬上我哋進行體育講解比賽咯。木卡好明星，大家家庭都有算係自家嘅好明星，用嘴啲喊聽嘅時間地度做出自聽嘅菜色。算來係亞木卡嘅較上癮，也係亞木卡嘅明星好呢。比賽會由兩嘴嘅小嘴長先開始，準備拿出亞木卡嘅好本得了，一家之主上菜嚟。好，我嚟比賽嘅嗬，我講馬介開菜劇，開菜劇。主動宣戰。哎呦，開菜劇哦，看你嘅表現如來勁來勁好咧。因為今天是雙豬挑戰你。雙豬。豬。哦，帥帥。哪裡？你不要被他帶壞耶，他那個太油了。哎呀，等一下，好，你想要跟姐姐比，還是要跟姐姐比？我挖洞自己個跳哦。有一個不易跳嘅哦。哦，因為寫馬莎。小豬姐。好。你時間選嘅哦，好，這是你的選擇。好，等一下，因為先開始哈。還是我們先比他們看。係先比好了，先比。好，我們先比不一個頭。好，加油加油。加油 ！Yes。好，我慢點哈。好來，剪刀石頭布，好，我先咯。一家之主愛親強。強冇強？強咯冇強咯？強冇強？哎，我老跟你講，自從這個節目播出以後哈，你的粉絲哈打牌密我的臉書講哈，哎，你走在步拎住姐姐讓點麼？對啊，我就跟他拼。所以其實我是剛才故意讓步啦。看不出來，看不出來的。好，壓力條這裡哦。兩下，世峰往一了哦。加油哦！哈哈哈！加油加油！剪刀石頭布。好，你先呢哈。一家之主愛最強。強勇冇強勇，強勇冇強勇，強勇冇強勇，我嚟講嘅，係我以後我嚟。我們欣賞。強勇冇強勇，強勇冇強勇，我呢？強勇冇強勇，強勇冇強勇。耶！謝謝。你沒有做主持。來，好的，剛剛呢，成績比賽明天雙豬呢得到2分，鼓手第二時間就對廿幾歲開始比賽咯。姐姐。要芭蕾黑青下中的嗎？慢一點哦。芭蕾青下中哎。哦，我喜歡吃芭樂哎，三年買個雞都特別不愛。又拿嚟哈，好，睇我馬介。啊個邊個？邊個哈？邊個未係應該哈？差唔多嘅分量哦。就係你媽唔怕啊？我先啊，快點跑哎，慢一點哦，慢一點，哎，甜甜的哦，甜甜的哦。也好啦，你這樣趕快弄到哈，世峰可以趕快。叫哈。這小心哦，慢一點哦，慢一點，哎呦慢一點，慢一點。冇拿棍，馬介，他們拿紙棍，冇拿棍子啊。唔係啦，佢馬介都唔會做菜啦。哦，係啊。我就說我是顏值擔當啊。沒啊，佢馬介都冇清油白啊。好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冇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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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睇我馬介。好啊，啊人拿起來，我點。人是把人，邊樣啊？出水啊？哦，不你出水帶哦。出來唄。好，等一下。我數下俾佢影人。誒，熱湯師係冇？
用汤匙啊，两桶水，摸卡多就唔會喊啊。带一半带，八、你出水， 7、6、5、你要拿，你要4、拿。 3、2、1，时间时间到了。好，时间到，然后会扣睇2分钟啊，先暂停一下哈。休息一下。好，哦，等一下张周正来哦。好，好 ，OK。因为你两衫係姊妹吼，亲姊妹，唔係表姊妹係啊，咯。似唔係姊妹哦，係哦似唔係姊妹哦，平常是有戴護裙嗎？誒，一模一樣一模一樣，一啲。我還有點隔一片，安好哦，那两姐妹住一起好好哦。有事情都跟我約，明一點阿媽哥不然應該常常煮菜，一起煮菜咯。係喲，係。你問玉涵姐就知道，你看她老家姐姐黑短裙啊，哦，未安用哦。因为她搬到北部去了。對哦，对呀，做富雄照顧，我用拉蒙，安尼拉白拉嘞，還會切馬他會雞，切嘛？而且一切，還會切馬雞，我係不用下煙，然後還會切馬雞，係蒜頭，切油嗎你嗎？誒蒜頭先一切切片嗎？嘿切片嘿，好切兩葉切片嚇，啊全嘅癟癟嘅嚇，純啲馬雞，全嘅烤烤嘅嘢，卡卡嘛，係冚冚那切片嗎？嘿， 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好 OK。等下吼，我兩晒 Q 下做吼，先來記10分鐘，敢唔是個？然後1分鐘喺 V 記就記嘅。安係呢度分鐘，嘿，Q 下做，Q 下做。兩解叫下，係兩解叫嘅安係種係你很難一隻煮呀，幾隻煮？等一下找來群呢快些條。啦，事情因為乒乒乓乓，那個嚴格係冇？冇得比比比比。不要嚴格，拜託呀。哦，你做嘛該？你做嘛？雞啊！他們剛剛那邊比比比比，你這邊比不及。對嘛？先來記10分鐘，敢唔是個？然後1分鐘喺 V 記就記嘅。安係呢度分鐘，嘿，Q 下做，Q 下做。兩解叫下，係兩解叫下。嘅安係種係你很難一隻煮呀，幾隻煮？係安係種嚇，水龜係邊下計時搶開始。好，你一定要再煮。好，還唔清楚。哦。哎，明珠姐姐，係。你就看到你都準備開食菜還有個檸檬誒，對，我看到你們也有該檸檬。不會也是要做浪盤的哦？唔咩？用炒嘅啊！係，炒也還有檸檬哦。哇，生意啊我喜歡吃漢的。見到咗嚇，有，見到咧可。是我有一點疑問，嗯，那有錢通過，等下我的漢的蜜不就是在這裡的嗎？我一下馬上留起來，按住嘢。那還要趕快哦包起來都有米嚇，差不多20分對呀，這個蜜鐘嚇。要用，因為這個才有鮮呢。對不。要太久，要不要一下子進去炒，它也會變可以開啊？的，可以的，放在碗裡咧。還唔全邊還蠻大塊的。係700塊塊，因為兩個地方它會有沙呀，白的誒，所以哈，新鮮嘅鮮，誒，因為泡嘅魚都會塊塊的。嗯9、8、7、6、沒有急，沒有急。 4、3、2、1，好，我哋做啲開始咧哦開始。咯。做啲是風做啲開始咧。可是開始做咧，哎，開始應該可以兩解就了。開始這牙紅色粥哦。一起做係。安尼做得嘛？做得煮的嘛？做得，開始搶開始，你係會做乜嘅咧？用下粥哦，用下粥哦。還有東西冇切嗎？哎，切了。誒，還有東西冇切。切生菜，所以是那我唔是叫啊，我們先過嚟看一下哈好。，先不你炒哈。但是唔會再放伊唔會放在伊。來哇世峰介紹一下這道菜。燒雞好哦，主持棒是告不你的。現在我們的步驟到哪裡了？那你要喊你要先準備開，準備開了，準備開。嗯，啊準備開了咧，然後就俺哋就擺盤，啊就擺盤就俺哋就要調俺哋咧，俺哋阿婆做嘅特製嘅醬，首先你是炒哦，唔是炒，冇用到油哦。冇，哎呦，啊好健康的哦。沒有。哎呦，一開始邱師傅就講，唔少唔少了油。嗯，誒冇埋嘅鹽，冇埋嘅油，唔過凍香。減油減鹹減香。嘿，一並啲米酒啊，米酒嗰邊米心去腥，我看世峰呢，那個檸檬醋，檸檬汁啊，檸檬哈，那個俺用天然的蒜米，醬料啊，嗯，世峰對料理案熟悉，迄阿婆講，也迄講，伊迄出份口誒，阿婆也有講有自頭，又有字頭吼。哎好，有做菜嗎？
哎，赶紧打一堆冰冰凉凉，过去看一下好不好？好，过一下。好，等一下找来看一发下哦。现吗？事情因为冰冰凉凉，那个眼咖黑嘛。冇冇不要眼咖，拜托呀。冇。哎，我的好厉害哦！哇，它的盖子给我，焖一下，焖一下。我来切，来切菜它都冰冰凉凉啊，那都眼咖。没有，买头没。宋姐姐，那大家讲一下，你系嘛嘅？第一行嘅偷絲泡水泡邊緣，等下聽到個熱米哈。哦。哎，個千層嘅，冇啊。哦，之前他切。哦。切到悠悠的看有米头。嘿，米絲咧會做你起下。好。先香。哎呦。哦，肉都有打開落嚟哦。好像很厲害。啊，你哈，你第一講嘅鹹嘅哈，有新鮮冇新鮮啊哈。哦，應該係做埋嘅，漲到200，漲到200。哦，生意哦，哎，甜甜的咯，甜甜的。好想吃哦。好啦 ，OK 啦。好，有個檸檬啦，檸檬。哎呦，發量點勁。好，我們過去哦。好。因為哈，我用檸檬代替冇用醋啊。我用因為哈是天然的酸，是看房，嘿，是看房，所以哈，我唔會用吃。好，就上班。要擺盤哈。要嚟哦。哦，你做嘛嘅？你做嘛？雞啊！他們剛剛那邊比，你這邊補幾？大酸條哦。冇大豆燒啊。掉，再呢？拿掉一顆，拿掉一顆。太可愛啦。你摸下走出來嘅世界哦，這個道具很多呢。要拋皮美劇拋皮的道具，打蒜條美劇打蒜條的道具。阿婆算係懂形色的阿婆哦。嗯，我們就快快樂樂的參賽，完了，好，樂，快快樂樂的參賽，大家平平安安的回家。拼，那金吉大家都呢？大吉大利。哦，阿婆沒有在意時間。哇哇， ，OK 好。倒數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。打咗次次看那鐵管地度，乃木卡米西靠後色嘞。哇，哎，這道菜真嘅有本來用不足8斤來嘅感覺哎。他用汗呢，哎，做那種川頭，你做那種浪盤，哎呦，對，很期待哦。先進來先來開個胃口，好不好？來，對，而且要用拿的。我要吃，您就姐姐動危險。要嚟。好，謝，我要蒜。又辣到。蒜頭。哎，好，謝謝，可以了。關鍵米，鮮度也有出來。仲有米頭，唔會太肉。好吃。阿婆之後呢？阿婆唔好食辣啦，唔講，假使唔辣的話，該梅頭盡量凍好。做得啦，對不對？師傅知道嘞？石鳳咧，東河蟹。凍好食。哇，加冷盤之後很好吃哦。貴了有先吃淡的口味。他就阿婆，你很細心誒，大家嘅汗呢吼，像那八個像三角形咁樣嘅真的用擺盤好捆啊。阿婆，你真的很潮流呢。冇啦，當20啦，當好幾個。是嘞，一天食鬼好哎。是啦，佢好嗰啲。很好吃。就煮雞知道嘞。乜啥？一天去做咧冷盤龜殼，是嚟龜乾貨去，好認真。唔過我哋啲傳統嘅最認真。咁咪轉回來講這個。簡單又簡。好，第二次吹呢，咩冇按簡單哦，睇下冇上講嘅7連插，落汗呢，咩做得要緊呀，從入到地度，3天下來呢，就要分量嘅食譜來煩惱嘅哈。真正小李。好，先老爺嘅分數排哪點？先摸那魚第二咯。次姐先搶 Q 師傅，搶分數。噔噔。唔怕，陸師傅搶不足。叫皮。為什麼？做乜嘅？我肯認為水手係越變越了。邱師傅用乜咧？也個漢呢吼，同他鄉嘅米絲最傳統嘅米絲，哦，嘅香米又出來。啊，也個創意料理，夏季也天個世界。也點是
拄好。啊，妈妈同在地的食材，用腔哈，用下安尼是最好的。虽然吼也无样，不过吼也做得复习起来，哦，做好起来啦，好起来，对。卢师傅咧，哎呦，应该我讲做咧塔香蛤蜊，烤台个做咧烤塔香蛤蜊啊，最重要是在香味，所以应该讲个塔香的个香味最重要，所以要对方找来融合起来，了到融合的好好啦，了到讲做酱料，可能应该你个激酱的味道好冲，不去牵过去咧啦，激所以个酱用的。香味。摸出来塔香，摸出来有激酱啊，因为其实咪冻好，配咧咪冻好是啦，就正差落个塔香，九层塔天菜梅头啦。因为咧真正系比赛啦，汤鱼咯又甲结果系100分到99分嘅差别啦。真嘅。不过我私心觉得呢，我当中医阿婆人家做一俩出菜，等下牙关吼给大家都成功。好，大家先休息一下，大家来看一下今日卢师傅带来嘛个4个料理，我教大家咧。总铺素卤菜，好，最期待的卢师傅又来教大家做料理嘅，今日带来俩出菜都嘛名？我大家做咧七千菜含白花油条。白花油条也系嘛白花油，白花油条，系白花油条。白花油，你系利用只拆开来讲，含炒嘅七千菜嘅香味嘅。来做咧白花油条，白花油条这一家不是我头痛港式料哈，那是白花油，对，是港式料。白花油条，所以应该你要准备咧调味料，好啦豆瓣，好这七千菜啦，好辣椒配色嘛，油条好咧油条，还有最重要咧系馅料啲味道，应该要含肉。我爱的。韩国薄落啲味道那个哈鸡，好，那葵花枝酱两年，好，最主要系做咧馅料。等下勾到了的油条配度。好，所以就开始做，今天要挑战去干嘛？2分钟。你是纪录保持人呢？你系保持人，总得打破自己，打破自己。因为你要留一点空间，等下邱师傅要挑战的时候，还有一些空间呢。我也是不跟阿丽的哦。对。没有好是好朋友，不要这样。好朋友不要啦。等会你一做2分钟就吓到他。对，会吓到他，直接做狼盘，狼盘秀英姐最会。迪丽姐最会做狼盘。因为卢师傅，那个鱼浆油几多种？啊，金杯用的嘛个鱼浆。哎呦，我用嘛个放个你用了鲷鱼炖那对，好个梅头合清甜的那种。你不会忌讳吗？不会，因为你也姓卢哎。对，好朋友哎。哎，我觉得你真挺黑。比怂哎有创意哎，真的很有创意，难怪你最近已经越来越少跟徐师傅同一集了。对啊，你命用3年后，较劲意味太浓厚。你看邱师傅要挑战的时候，还有一些空间呢。我也是不跟阿丽的哦。对。没有是好朋友，不要这样。好朋友不要啦。好，等会你一做2分钟就吓到他。对，会吓到他，直接做狼盘，狼盘秀英姐最会。迪丽姐最会做狼盘。来，搅的哈。馅料搅的，让人不去出来精细出来。好，是做得搅的，是做得咧。好，然后嫩细料是用啲粉呐，用啲便宜粉，其实会好会粘起来啦。是呢。因为卢师傅，那个鱼浆油几多种？啊，金杯用的嘛个鱼浆。哎呦，我用嘛个放个你用了鲷鱼，好了发鸡啊，那个鲷鱼片，台湾是个个炖那对，好个梅头合清甜的那种。你不会忌讳吗？不会，因为你也姓卢哎。我好朋友哎。好朋友。所以做你的好朋友是不是不用地图哈？系啊，伊咪讲让我做好朋友。我不要当好朋友。然后油条。虱目鱼做得嘛？虱目鱼很有南部的味道，但是因为味道好冲，所以我讲做虱目的时咧，可能是唔是加其他虾仁啊、好咸啊，其他对，简单嘅饲料咧。安杜师傅用的你旗鱼做的嘛？旗鱼做的啦，我喜欢吃旗鱼香可以吗？鱼香，阿毛也要用做卤浆，用眼浆啊。哦，眼浆没做的。啊，螺是皮猪肉吗？哈？螺是猪肉，猪瓣油。主办油未做得，叫佢调更效好。美模意思係講
用到高粱袂做得，用到高粱。那会 Q 嘛哈？大家很有创意哦。又先准皮带位啊，这样排这个唔拉实，所以应该做好豆的。你这一关没有计时，很可惜耶。你都已经有先做好了哎。哎呀，睇个等一下冻好，一定会上墙，所以应该做好豆的。哦，准备好的时间吼，是会用下油铺，吼，记得铺一些，因为你油条，吼，然后一面系油条嘛，吼，一面系咧做的子酱，一天系咧做的酱咧度，吼，咧面先用下油。哦。对，我等下油条用下油，一下子铺到手铺啦咧。那么粗盐呐，嘿，那么烧焦。油条本身就属于，要调酱哎，对不对？嘿，咧到时候咧炒咧酱料，吼。用一点点油，好，来上头，要调一下。哇！所以邱师傅有讲，客家菜要重香嘛，边香，所以我们就是边香边给呀，不会最重要的。好，你看又炒得又熟嘞哈。师傅你要学起来哦。当年卢师傅也是跟你一样那么年轻，现在都做成油条了。做油条，他是做油条。油条做唔得长路啦吼。睇油膠，阿姨忙诶，睇油刚好膠。的做番酱。大家有专心看哦。因为酱一定会比水还有先冰，会炒香落去，当做冰水。我就冇香米耶。但是应该今年冇冰水，又冰只咪咪有气。含的米，它那个水，佢話世界含嘅湯。哇！高湯。嘿，安尼那会甜。所以这些后，大家都会做料理的时候要保留的。也许跟下一关料理比赛有关哦。有可能记得哦。那就是对的步骤啊，小技巧，动中绕。哦，用到调味料，其他调味料哈。又不用马改胡椒粉，马改胡椒粉。胡椒粉。叶一轮哦，世峰看得很认真哎。没有。是台湾爱你表有基本，对，是我看很认真。所以爱你用到汤来调味。哦，你睇下你系汤嘅料去。哇，便宜粉美容，哎呦。嘿，便宜粉美容你系勾芡。都勾芡。连勾芡的粉都要用那个含那个水。哦，一点点时候了哈。哦。所以不是一海多啊哈，因为结棍哦。这个大家要小心哦。不用哈，天天不用。哇，冻酱哎，好想吃哦！样子挺香了哦。蛋墙是未做得啦，其实蛋墙是未做得，或者是冰都每地都没做的。菜盐那个炒而且油条的特性是会记得破好吼，那鱼落的时间不去离油离下，去很好味，很好吃。真的哦，很好吃。它早啊，它早皮对不对？好，你啊，提前菜会冰下去哦。哦，我不要哦，我不要哦。提前菜冰下去了哈，来。哇，咸酥鸡。哇啊，很香耶。好香哦，好香哎。好来。等下爱你按一只小秘密是冰一般，都爱你的酱料底外头分几只有梅头哦，当香梅，你秘密很多呢，香梅到是哎，我觉得你真挺黑，非常的有创意哎。哎，但是爱你一定会到传统的梅头一定还会留定，但是有创意的方式，还有一只秘密是讲爱你直接用了七千菜海，而且技术的舞台。係有種人煮東西，跟之前都會固體、軟體，但應該鋪過一些佢會保色。真的很有創意，難怪你最近已經越來越少跟徐師傅同一集了。對啊，你們用啥以後，較勁意味太濃厚。你啊，愛食到你啊醬料吼，淋上去。哇，玫瑰腦啊！受不了了，煮唔掉嘞，煮唔掉嘞。你講不下，硬下個忙到的時間，你哋就是用文種，做一隻醬料，不用混的，未做得。哇，該切青菜來切切哦。哇！哦，那就你配色是好嘞啦。朋友冰下去炒，咩冰下去炒川做得。難怪你做啲土豆米攏個不用哦。好，安牛拿去了，本泰坑。好，塔香蛤蜊。百花油条，安牛就好食了。
家都会看师傅都煮的时间，搭水都同上的时。嘿，先来看一下今日题目係嘛嘅？诶，烤台这个好，张眼睛长在一起来哈。好。诶，海瓜子啊，原本应该价钱会好贵啊。A 具备具备药用价值。具备农B 哈，只能用人工采集啊。做的吃咗用人工来酿系啦。我也大概知道。好，马上来猜拳。马上要猜拳。阿婆，阿婆嚟看下好冇？來。剪刀三條布，我讓哦。用我哈，來。讓才的地府有哈。等一下，剪刀三條布。哦。哎，平手可以一起吃嗎？走對，你唔會走對哦。剪刀三條布。平手可以一起吃嗎？最後一個。如果第3次還是平手，好，緊緊窮下選好嗎？可以啊。那你們倆都出剪刀。剪刀三條布。阿婆出石頭。阿婆出石頭。阿婆按你看真的耶，我们刚才不是说好都出剪刀吗？阿婆你会做节目效果呢？但是还系先抽到在一起啦。而且阿婆不吃婆的。你系先 A 呀系 B， 你系先来着，你就先人工系 B， 你系 B， 好 B， 你系 B， 確定哦，你係確定哦。所以今我要用價值嘛，好，確定啦哈。等一下，我要期待最期待的時刻。好來，答案係 B， 你係海瓜子啊，你帶到你係先發到你係潮煎帶啊，所以冇法度用你係五苗魚。即係苗魚咯樣嘢，所以一定要人工去釀樣嘢，然後再釀，所以工錢好貴啊。貴啦，還蠻有季節性。對，可是秀英姐，你某是婆哎，還是你給你的偶像吃？哎呀，等一下啦，好來，先學款哈，等一下假設緊緊好學，強下學，真的嗎？動蟲了。好。哎呦。該應該講5號鞋子收的，不逆發言，唔怕啦，來，等一下來到雪改西街了，你們只可以去潮間帶慢慢撿海瓜子。哎呦，盧師傅，這個就我看一下。你破開油條緊緊動車呢，我要跟他收音一下。車呀。師傅，你知道用的咧？當好食。用的好食，老太講一下。哦，油條車車，底部有軟軟。外酥內軟。哦，等我形容哦，唔怕。唔過呢，我老太太講一個很殘酷的事實，雖然說呢，剛剛南吹濕到誒，唔過呢，剛剛你風吹得到6分。哎呦，係呢。OK，等下上好了，然後金行這杯米一拐比賽，你們繼續吃吧。那不來哈。把3000塊都吃掉。阿峰，你會選嗎？唔好意思咧，好，是金行這杯米嘅比賽咯。愛係太祖譜。用嘴巴用接力嘅方式，運用客家特色食材，完成總譜10天愛做嘅菜色。啲先前唔啲會出乜嘅題目嘅情況底下，用嘴咁嘅因為太緊張嘅，撒亂盤盤喎，到底馬沙張係真正嘅一家之主。而你誰來上菜了？關咧，加條車呢只都2分咯，男主要加油咯！加油哦！好，阿婆會加油哦。等下吼打開來吼，其實倆係哦米農吼最有名嘅東西咧，唔是菜上咧，因為米農最有名嘅係麵趴板。麵趴板，真嘅咧，也個米農嘅也個麵趴板呢，因為佢張整下出來，幾人都好雜起來，就像人家上面的麵趴咁樣，還加有拍槍泡泡嘅，古時候呢都南部人家很叫人都麵趴板，北部人叫做板條，也就是板條咯。但哪裡出菜我嚟做乜嘅料理咧？等下有客家麵板條，哦，炒哦，板條，我最喜歡吃的。哎呦，用咩嚟炒咧？用香菇、肉絲、用絲，還有蝦米，然後炒香之後，麵趴板放進來下去炒，記得加一點水，最重要胡椒粉，還有紅蔥片。我今日要出嘅題目係乜嘅咧？來，米農嘅麵趴板嘅做法同新埔嘅麵趴板冇相同嘅地方喺哪邊？哦 A 要乜嘅番薯粉嘅多還是少？B 嘅 B 整嘅時間長短。先來猜拳。猜拳，你哋會排出馬沙。
啊，石缝哦哈，因为好似阿婆那样哈，哈。扁哦，扁哦，扁出来啊！剪刀石头布，师傅好开心哎，还要猜，放咸呢，放咸。因為先錯寫人，哦 A 也係 B， 阿峰你感覺係乜解？一共要老嘅新婦嘅半條要幫他檢查，真的是真的時間長短。哦，真係時間冇用係冇。石縫番圈同阿婆咯，阿婆嘅位是錯嘅位，好，你哋咪想選 B 哈？冇，啊原先係種安尼嘛，嘢安尼唔是先嘅嘛。假使你要記負應該寫乜解？記負係先 A。哦，因為哈，誒等下，肯唔可以講，等下，認為我哋會答寫乜解？答案係 A。我怎麼解？還是要再講一下，新婦嘅半條呢都係用米粥嘅，係米濃嘅半條會加到會偏離分咯，番薯粉，真的嗎？有 Q。好，那我們馬上有金行比賽，沒關係，家姐姐會偷偷幫你好嗎？謝謝你們啊！好，來金行比賽嘍！阿婆你要加油，我的粉絲，我希望你贏呢。我擔心，因為阿婆一直把鍋子移開，對啊，阿婆炒不到。用動哦。就係應該感應就做得感應到。你是說用感應的嗎？小心姐，你家下講哦，你最好看阿婆做出來嘅樣子。對。你最好看松弟姐姐做出來嘅樣子。可是你剛才在那邊也說你喜歡看香阿婆做那個香一點香給我。你們好，換個地方做你看我幹嘛吼？做得咪做得分開來。我覺得我稍微分開比較保險。分開來是做等下先下一邊啊。我覺得可以標一下啊，因為呢，畢竟大家說嘅時間冇中用啊，好不好？然後因為你唔好嘅叫出嚟嘅廣嘅嘅梅頭啊。上兩位太極冇問題啦。懂隻炒嘛嗬？炒半條有隻炒冇？炒半條偏油類、同學類都會炒。都會炒嘛，對不對 ？OK 的，OK 的，放心，穩穩贏這樣子哈。肯定炒會豐富。是從嗰啲先做啊，有偏油類炒一份，第二道是炒半條。炒面趴板，北部、南部嘅客家冇同樣。北部大家知道是炒米粉，來南部呢就是這邊的毛巾板、面趴板。好，你塞切啦，嗰啲目前都喺做乜嘢？好，等一下那個香菇汁可以一起下。阿婆就講，該最香嘅部分呢，錯。切絲嗬。聽聽啦嚟。時間咪到啦。等下會玩試風哦。6、5、4、3、2、1。時間到時間到啦，時間到啦。試風放一。慢切，慢切。這樣子吧。我聽。按你擺，切，手，你手工要這樣子。捲起來哈。對，要過刀。所以捲起來。對，要這樣子，對，要過刀。你要切風水挑細哦。我覺得要給師傅多一些加油。刀工很重要，這樣要這樣子，因為你的刀碰到手的話，你就反退了。我覺得侍風會取代你的位置，因為給他假髮又講了後，又英着又很好，顏值也有擔當。我唯一的優勢就是我帶頭一邊婷婷，他就是每一次打敗兩個時間。可是我們接下來可以在南部錄影啊。入口呢？所以我們都有查一下了，你想太多了。那我們先過去了，侍風你要不要跟我們過去看一下那邊？出來你現在撞開了一下，幫你抓鬆一下。看到會不會太跳？對啊，對啊，係你準備米濃啲嗎？係。其實佢要參到嘅應該看得出來，佢講順面嘅話卡太好講一些，對不對？這個的木馬相同用，這個有摻一點點粉，我看起來就跟木馬相同，不一樣。木馬相同。看起來色就低嘅。因為像那新埔的哈，跟純米的，他們容易煮到斷掉。不過兩種這種比較不容易。可我覺得應該不是說分新埔跟美濃的差別，因為各家人，對，看家每一家不一樣，這樣子。
你有这比例啦。我们避免被新埔人骂，也避免被美容人骂。就说看你家想加什么都可以的。不过俩是迄俩节目吼，最大嘅目的啦，是夯到吼各地的客家庄，对，青岛摸穷人嘅眉头。嘿，好，那你继续做哦，等下唱歌来了。好，谢谢，加油加油！师傅。哦，先炒料啦。嘿，倒数等一下管音了。8、 7、 6、 5、 4、3、2、1，放阿婆，阿婆你咧？我会注意该火啊，该火会注意哦，你还可以注意台哦。该中佛。重火一点，没关系。好。哦，重要会下去咧。阿婆你要加油，我的粉丝，我希望你赢呢。真的吗？谢谢你，反正你也老几条讲啊，咩老几道讲啊？老几条讲啊？我担心，因为阿婆一直把锅子移开。对啊，阿婆炒不到。用动哦。有时候嘿，你该感应这样子在感应的。你是说用感应的吗？锅子跟炉子，好，你好，等下走来，注意两个风扇咯，你等下240度太高温。水滚了哟。有。好，加油哦！加油加油！阿婆你要记得你有3升没有？你还有3升没有做得融哦哈。哎呦，有鲜烟这啊！如果还有那个糖一点给我。米酒味吗？米酒。米酒爱。米酒。还有嘛个么？香蕉。香油等一下。哦，你还米酒啊？米酒是米酒啊。还有嘛个？胡椒粉是不？胡椒粉。你看他刚有给好色胡椒粉，然后对卤筷子就开始变高，最后面还是要加胡椒粉。哦，给它抓一下，马杀鸡哦。给它入味哈。等一下那个肉炒的时候才不会太肉。好，那我们先过去好，你们先过去。那现场哦，宋姐姐哦，很注重这个卫生，要跟他加。水色哦，要注意啊，火水色。那你不要烫就关掉啊，哈，对不对？唔係。怎么烫你就关掉喽。好，我就关掉了。好，加油哦！阿婆。我板条表阿姨嘞。阿婆，因为前头的我喜欢看阿婆做菜的样子，一细都冇手力，她很快乐，也不管说用了之后，她就是跳脱框架。真嘅，阿婆欢喜最重要哈。做菜是很欢喜啦哈。我们听阿婆好，阿婆你做菜的精髓主要的精神系嘛该？我今日都快乐，大家吃得很高兴，我应该用。你看，就是要这样子。有快乐吗？有欢喜吗？都得。好吃。哇，不错。快点嘛。嗨。请运动哦。好，那我们过去那边吧。中的了，中酱了呀。哦。你该米姐，你该下讲哦，你最好看阿婆做出来的样子。对。该最好看松弟姐姐做出来的样子。因为会让我想到我妈妈左手右手穷下做，因为谁时间哈家里人很多，胡椒粉，我买个西点走在等啊，小朋友会饿，所以走出来哦。可是你刚才在那边也说你喜欢看香做菜，我都喜欢，一点五香粉给我，养五香粉啊，要不要？走对，捆一起干，不要急哦，吧，我觉得你在急了，不会。停来，我找到绵绵哦，不会啊，果粒菜泡。为什么我不烫过？我的原因就是说哦，等一下怕。这样几个面贴的哈。对。因为还会吃款哦哈。这样。好，继续看看吗？好，差不多会倒数了哈。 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。拿出了吃色昆大调最不迷管地度，那家长系列太重不嘞？好，来到米努呀，导演用我做的模式都半条嘞。好，夹出来片上昆啊，你有冇卡冇 Q 的米絲咯？ 很好用哦，很香哦。呢啲係面拍板哦，要彈性，唔過長遠。真的，要吃到觉得正宗哎，米浓半条米多哎。好，来试试看蓝队的好不好？好。哇，阿婆做的也很好吃哎。阿婆果然係阿婆呢。好啦，好吃。 好似冇事啦，大家知道歡喜就好嘅，係好嘅啦。歡喜就好咧。
真的。大家唔可以食長島呢，等下我帶轉去台北呢吼。好，你下個炒飯條呢，談起個當中同簡單，唔過呢，講真嘅呢，國家都有自家的味道哦。呢時間呢，我看一下兩位評審自家中意係乜嘅。好，先請師傅，評審現場先攞牌拿定好冇？好。好，呢時間呢，先請喬師傅搶本數。哇！阿婆有幾份呢？兩萬，團體料理，對，團體料理。熟。啊，你動態呢？恭喜！阿婆你得到2份呢，扳回一城。太可以了。喬師傅公平係，一個飯堆吼炒烘落的樣子幾孬，微香。啊，唔過吼，可能以我們一般吃的口味來說。清淡了一點點，對，嘿，藍對阿婆的歡喜的料理，對，炒的順序雖然不一樣，不過也個調味調了幾好，正經係阿婆。盧師傅咧，其實應該啦，就是上其實政策都咧是講調味啦，應該講是咧，吼，沒有香味，但是講政策都掠到許多的呼叫的味道好出，好香啊，所以那阿婆在炒的。佢有自家嘅 tempo， 炒出來哦，最美咧結果哦係凍好嘅。好，我來宣布今日嘅成績咧，藍水得到2分，紅水咩得到2分，鼓手講紅水得到1500元嘅加菜金。藍水今年後咪動力會做得到1500票嘅加菜金。恭喜！哇！恭喜阿婆老師傅！皆大歡喜。好，先來談看啦，姐姐先來好嚟，從啲字先嚟，讓他講一下你要參加心得。你ไป參加哈，來就好的他鄉蛤蜊哈油條，唔會慘誒。按真正是我哋喺度學到幾多，佢啲我做本我冇嘢生意食。哇，我也都時候有糖豆哦。兩組都是第1名，打頭名啦。阿婆，今年要參加心得係乜解？今年心得咯，我東方去來多也是也唔沒有啦吼，我南農做菜，我本身是苗栗人啦吼，同鄉，我過來都是開個幼園，開個來結姊妹啊，結我孫啊都得啦，我妹啊都得啦，吼，我做東方去啦，歡喜。真經講希望阿婆吼對客家文化嘅支持啦，真經講希望伊。其實呢，今日到底係地度，我也覺得我老參賽者講下來好些。特別呢，對小英阿婆嘅生活係好多嘅。真嘅呢，做料理嘅時節吼，要放手之外呢，客家我感覺最重要嘅就係歡歡喜喜嘅心情，又係非常重要一個元素。喺教育比賽時節，一定要把握一點哦。係啊，所以你看吼，兩組吼，講係全強龍吼，其實有來到了個節目吼，歡喜是好咧，還有吼，假是加一點吼，還做得傳承下啲客家嘅文化哦。冇錯，大家呢就帶定歡歡喜喜嘅心情，跳下來哩，也嘅一家之主來報名參加，一家之主等你轉，下禮拜再見咯，拜拜，你聽我